亲爱的来宾，亲爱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好，欢迎欢迎欢迎大家出席今晚由青艺基銮建会口才圈主办口才之夜舞大会仪式，现在正式开始，请全体肃立。希望台下的朋友从来参加学口
来，要为我们呈现专题演讲这位同学，就和我们大家一起来分享他所经历过的激励课程。让我们以掌声欢迎钟雪芳同学。决定所有的学员都必须参加一项激励课程才能够结约。听说这次的激励课程非常的艰难，自强和明辉就这样跌断了脚，阿米呢更倒霉，从斜坡滚了下来，现在还躺在医院呢。更要命的是，昨天我还签了一张如果在课程时发生什么三长两短，学院是不会负任何责任的生死约。一报道后，只听到哔的一声，我赶快冲到集合地点。我的天哪，太阳这么晒，我怎么受得了？长官一声令下，步操练习开始了。一下一下左右，一下前，一下后，我的头快要晕了，队友们都乱成一团。长官大叫：“不行，不行，再来一次！”我们不停地操练，我的汗像水龙头一样的流，我的衣服都湿透了，我的喉咙很干，口很渴。好不容易，终于听到长官喊出了我最想听的一句话：“然后。”我才松了一口气，我还没喘过气来，长官又把我们带到一个烂泥堆，叫我们趴在烂泥堆里爬行，还要穿过一条条的铁丝网，然后把泥巴涂在脸上。我心不甘情不愿的照办，我慢慢的向前爬，爬呀爬，好不容易才爬到终点。怎么知道长官却故意刁难地说：“太干净了，太干净了，你是怎么样爬过来的？再来一次。”可怜的我只好重来一次，结果我一身是泥成了全场最脏的一个。我好难受，我从来都没有那么委屈过，我好想哭，可是却拼命地忍住。一关又一关，把我折磨得不成人形。我好想放弃，我好想回家，我支持不住。可是，为了我的理想，我说什么也要咬紧牙根忍下去。到了晚上，我们来到一座森林，我们一组只有12个人，只分配到2只手电筒、一个指南针以及1把棒子。长官要我们利用指南针辨认方向，越过这座森林，并且要从指定的出口走出来。如果走错路呢，还要回到原处重来一次。长官还说，一路上无论是看见什么东西，或者是听见什么声音，都要视而不见，听而不闻。我听了，心里感到非常的不安。森林里黑漆漆的，伸手不见五指，冷风不停地吹。胆小怕黑的我，偏偏被安排在队伍的中间。
两只手电筒，一只在前，一只在后，我走在中间，根本看不见路，脚下却是高低不平的树根。我很怕，心里不断默默地祈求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保佑我，保佑我一路平安。突然，扑通一声，我失去重心，整个人掉入沟渠内。我拼命地挣扎，我拼命地挣扎，双手乱抓乱拉的。天哪！竟然把想要救我的队长也给拉下了沟渠，其他队友连忙把我们拉起来。我狼狈极了，整身脏兮兮的，急急忙忙向队长说：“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长官狠狠地瞪了我一眼，骂道：“阿贝尼，不鲁姆拉斯的马索龙岗。”天越来越黑，四周静悄悄的，我们一个紧跟一个，靠着微弱的手电筒灯光，小心地前进。妈，那是什么？其他队友看了也吓得大叫起来。队长连忙把手电筒朝前面一照，原来是一只猫头鹰，瞪大着双眼的看着我们呢，害我们虚惊一场。也不知走了多久，我感觉到我的脚又酸又累。我们来到了一座斜坡，这时老天竟然下起雨来，路很滑，我跌跌撞撞，跌跌撞撞，整个人从斜坡滚了下去，跌得我一身是泥，全身都痛，我好难受，我终于忍不住哭了出来。我坚持不下去，我决定我要放弃这个课程，我不要参加这个课程。阿玲连忙把我扶了起来，拍起我身上的污泥：“雪芳，别哭了，别哭，振作起来，你一定能够的，快到了，坚强起来。”其他队友也不断的安慰我，鼓励我，他们的热忱把我感动了。我勇敢地站起来，提起我的背包，和他们继续前进。突然，我仿佛听到一阵阵的歌声，是谁在唱歌呢？不对呀，这里是森林，怎么可能会有人居住？我心跳加速，毛孔都站起来了。我望望其他的队友，他们却好像是没有什么反应。难道我是遇鬼了？我紧紧地握着阿玲的肩膀，我感觉到阿玲好像轻轻地拍着我的手说：“别怕，别怕，快到了，快到了。”我的心平静很多。突然，队长大人：“到了，到了，有灯光了，有灯光了！”我精神一振，加快脚步，真的到达出口了，大路就在我们的眼前。现在竟然已是凌晨5:30。难以置信，我们竟然用了9个小时越过这座森林。我们高兴地互相拥抱，最后一关终于突破了。从长官手中接过结业证书的那一刹那，我从来没有像此刻那么开心过。我终于战胜了所有的挑战，实现了我的理想。在追寻理想的过程中，我们会遭遇到许许多多的挫折和阻碍，就算恐惧也要去面对，就算困难也要做出抉择。只有在困危的环境中，才能够磨练出坚强的意志。当然间中我们需要朋友的扶持一把，而最重要的是我们要有一颗坚韧不拔的心。掌声欢迎钟伟贤、郭秋明同学。恭喜我，恭喜我接什么？恭喜你家添了个大嫂。哦，
子是这么一回事。哎，对了，你大嫂是哪里的人啊？你不说我倒忘了，说起来你们两个算得上是同乡呢。同乡？有没有搞错？我连你的大嫂的样子都没见过，她怎么可能是我的同乡呢？你就别胡说八道了。哎，怎么会没有可能呢？今天晚上这么热闹，让我弄一两首呢，用一个特别的方式来向你解说，你可仔细听着。从前有个松江湾，春天有座山，从前有个松江湾，春后有个滩，从松江湾到松江湾要攀高高低低的山，要绕曲曲弯弯的滩。你姓松，他姓周，你们这段同乡之言不就由此而来吗？哦，原来如此，那我和你大嫂的确算是有缘哦。那我可没说错吧？那你刚嫁进的大嫂可还适应这里的环境，可没被你们欺负吧？喂喂喂，你可别乱说，我们怎会欺负她呢？只不过是我家那个大小子有事没事总喜欢挑战大嫂子，我们也拿他没法子啊。挑战些什么呢？举个例子说，他们总喜欢在厨房里捡功夫，包饺子。包饺子？一个大嫂子一个大小子，大嫂子跟大小子包饺子，看是大嫂子包的饺子好还是大小子包的饺子好，再看是大嫂子包的饺子少还是大小子包的饺子少。大嫂子包的饺子又小又好又不少，大小子包的饺子又小又少又不好。这样说来呀，还是我那三位相似的同乡技高一筹，真是太好了。哎，你只管别人家的事，你家可有吵吵闹闹的情况出现呢？吵来吵去可不都是那个一老一少的，老总有只小钟，小总有只闹钟，老总要拿小钟换老小总的闹钟，小总不把闹钟换老总的小钟，老总骂小总是小古董，小总骂老总是老古董。哇哇哇，你家有个老古董又有个小古董，这么说来这两个加起来可是价值连城啊。你就别再拍马屁了。哎，你说什么拍马屁？拍马的屁？拍马屁你都不懂，拍马屁的意思就是说奉承。好，就让我在这里教教你，告诉你这个拍马屁的典故吧。那我可要洗耳恭听了。话说在中国西北地区，一片片的大草原非常的辽阔，那里尤其是盛产马匹而出名的。这我倒是有听说过。在那里几乎每一户人家都会养上好几匹马，如果养得上是骏马的话，更可说得上是无上的光荣啊。听你这么说，这些马可是他们的心肝宝贝啊。对呀，所以当人们在相遇的时候，总会先拍拍马的屁股，然后摸摸马膘。喂，你说马膘，可是马膘燕窝滋润养颜，哇，好吃好吃。你就别馋嘴了，都胡说八道。马膘是指马的肌肉的肥瘦。哦，原来如此。摸了马膘之后呢，就顺口的夸上几句说好马好马。哎，你这简直是胡说，怎可能养的全都是好马呀？听我说嘛，起初人们老老实实的，好马就说好，不好的马就说不好。可是相依了很久以后，为了怕得罪对方，怕对方不高兴，所以不管是好的马、不好的马、强壮的马、衰了的马，全部都称赞为好马了。哦，原来拍马屁还有这么一个典故啊。拍马屁这门功夫可深奥极了，我是伯乐，只拍好马的屁，可不是因为乱拍的哟，你懂不懂？好像懂了一点。懂就说懂，不懂就说不懂，懂了一些不是懂了全部，真的懂了就说懂，真的不懂就说不懂，不要懂了装不懂，不要不懂装懂。喂喂喂，你懂了一些就趾高气扬的。我知道我本身才疏学浅，懂得的事物不多，但我可有好学的精神啊。
你听着，不怕不会，就怕不学，一回不会，再来一回，不信不会。听了你这番话，感觉上你真的很机灵，真是很惭愧惭愧。这还用说吗？我最近还到处向人讨教如何驯服我家那一丈之夫呢。一丈之夫？嗯，既然你自认呢学问渊博，那我考考你，为何你只呢称他的先生呢为丈夫，不叫此夫，不叫公此夫呢？嗯，这可难不倒我。这个典故是这样子的，以前一般的女孩在选夫婿的时候呢，总会先看看对方的高度，而一般上呢会以一丈为标准的。就以这么一丈吗？那是一尺，一丈是七尺，所以有了个身高马大的丈夫，就不怕被别人欺负甚至抢婚，所以后来的人就把他所嫁的那个男人称为丈夫。可是现在的人所指的丈夫却是一丈之内送你管，一丈之外就展翅高飞了。我要飞上青天，上青天。哇，唱的可真好听啊。可是为什么你对你的丈夫这样没信心呢？其实夫妻相处之道是很简单的，不妨让我在这悄悄地告诉你个秘方吧。快说快说。那你可要留意听着啦，一公斤的温柔加两公斤的体贴，却最重要不要给他有三公斤的甜。哦，你说一公斤温柔两公斤体贴，别让他有三公斤的钱，说起来容易，做起来可没那么简单了。就说我家那一丈夫不吧，最近还学起人喝酒，和几个朋友喝完酒回到家呢，还向我发酒疯呢。发现什么酒疯呢？他回到家就喃喃自语说：“酒越酒，九个朋友去喝酒，九个酒杯酒杯酒，九个朋友喝酒口，喝完酒口酒，再倒酒杯酒，九个酒迷端起酒，咕咚咕咚又酒口，酒杯酒，酒口酒，喝的九个酒迷醉了酒。”你说，你说，你说，这气不气人呐？你还好，他只是去喝酒。如果他跟你高唱今天不回家，那你就可糟糕了。其实喝酒也不算是什么坏事啊，只要不要喝得太多就好了。喝酒喝得兴起的时候来段猜拳也不错呀，就好像螃蟹一爪八个，两头尖尖这么大个，眼一挤，脖一缩，爬呀爬呀过山河，哎，那挺不有趣的嘛。哎，你胡扯些什么呢？我老实说，你这个人呢，样样事物，相应的事物呢，都晓得。我呢，认为你是难得一见的人才。人才？到底哪个才？秀才是才，官才是才，秀才摆在官才里，两才变异、啊、还以为是老虎，拉开弓箭把那只马给射死了。死了？真的死了。后来的人就为这个画家起了一个外号，叫做马夫先生，意思是呢随随便便，马夫不分的意思。嗯，听你这么说，那以后我做起事情来呢就不要马马虎虎了。哎，不过说真的，今天从你身上的确懂得了很多有关绕口令和典故的解说，真令我茅塞顿开。在这里真的要好好的谢谢你啊。哎，是我从你身上获益不浅，该是我谢谢你。不，应该是我谢谢你。不，是我谢谢你。啊，好了好了，我看我们就别再拉拉扯扯下去了。那我们向观众鞠个躬吧。孩子需要在充满关怀、健康的环境中成长，而每个父母亲也都希望自己的孩子
所获得的是最好的。今天的社会趋势，我们不难发觉到，今日的父母亲忙于为生活而奔波，忙于为追求物质生活而忽略了温馨的家庭。孩子空虚的心灵不是物质所能填补的，孩子内心的呐喊，父母亲可曾用心去听过呢？因此一宗又一宗的家庭问题也就不断地在我们四周上演。他不读，哎呀，叫他没地方结婚，他这么
各位观众朋友，林妈妈这么辛苦养育孩子有错吗？林天发他因得不到父母亲的关怀，为了填补心灵的空虚和寂寞，因而在外寻找刺激，误交朋友，这又是谁的错呢？青少年问题层出不穷，无声文化、游荡少年、摇头一族等等，我们的社会真的生病了。但这可曾唤醒社会人士来关注、注意这些彷徨无助的青少年，让他们走出黑暗空虚的世界。接下来这两位同学是来自古来的朋友，每逢星期一他们都是来机缘清应口才先学习，他们这精神真的是很令我们去学习。今晚他们要为我们呈现相声，让我们以掌声欢迎蔡传发、梁泽超同学。我们啊都是华人，都是皇帝子孙，我们又是汉人，都是汉族后代，我们又是唐人，都是唐山来的，我们又是马人，都是啊马人啊，什么是马人呢？我们都是马来西亚人。哦，那这个叫马人啊。嘿，那您作为一个马来西亚的华人呢、啊、你可知道华人最常讲什么话？这个我知道，讲华语。不是啊，广东话。那也不是啊，福建话。哦，那就更不是了。难道是讲马来话？哦，都不是。那你说华人都常讲什么话？华人呢、最常讲大话。讲大话，那不是吹牛夸口了？哎，您误会了，我说的是华人呢、讲话最常带一个大字。有这么一回事吗？哎，这可是我多年研究出来的结论呢。还是结论呢、不说别人，就说老兄您吧，平时讲话总离不开个大字。我不信，我就偏不说。不可能，我研究出来的结论总错不了。哎，你别大言不惭呢、哎，您刚说什么呢？我说你啊，可别大言不惭呢、大言不惭，这里头不是有个大字了吗？我是一时大意。大意，您又来一大了。看来是真的有那么一回事。哎，华人用的成语里头带大字的就很多，我一口气就能够说出一大串来。好，你要好好的说，别让人大失所望。大失所望，您先替我说一句啊。切，我怎么老是听他说？那您爱说大话嘛？你怎么在大庭广众还出我洋相呢？大庭广众，您就来一搭。我又听他说了。说的观众们是哄堂大笑。你别起笑我了，你成语都还没说。我说了，哄堂大笑。就这一句啊？您放心，我这里头是大有作为啊。大有作为，好有大。还多着呢，您看我大显身手吧。大显身手，有大。哟，哎呀，您都注意到了，看来您是大智若愚啊。大智若愚，有大。但是您不及我神通广大。神通广大，有大。哟，您脾气好，你被我挖苦了，你不大发雷霆啊？
发雷霆有大事，您不发脾气是因为您尊重我大名鼎鼎。大名鼎鼎有大事，我跟您说呀，您是个有教养的，就像是个大家闺秀。大家闺秀有大有大啊，在你面前我实在是不应该自高自大。自高自大有大，我真脸红哎，浑身起鸡皮疙瘩。鸡皮疙瘩有大，哎呦我真没大。哎，起鸡皮疙瘩就是毛孔扩大。这是成语吗？你要说成语啊。啊，说成语。对呀、啊、大材小用，大声疾呼，大大阔斧大材，大海捞针，大逆不道，大义灭亲，大摇大摆，大快人心，伟大不掉。完了，这么快就大势已去啊！啊，对，大势已去。说了，啊、大势已去，不是又一句了吗？我又听他说了。嘿，华人呢，最喜欢妄自尊大。哎，你别得罪人了。哎，这事实嘛，这从招牌里头就很明显的看得出来。怎么说？华人开旅馆也是成小旅馆的吗？嗯，这个没有。啊，都挂什么招牌？大旅馆、大酒店。啊，卖饭的挂什么招牌？大餐馆、大酒楼。啊，卖酒的挂什么招牌？大酒廊、大酒吧。啊，卖淫的挂什么招牌？大剧院、大。卖淫的怎么敢挂招牌呢？还有那大歌厅、大舞厅、大戏院、大赌场、大金库，连那街边的小贩也叫大排档啊。的真是不少。哎，许多名词也爱加上个大的，例如新建了一座高楼，那叫大厦。啊，替人抽很远的人，那叫大美。形容一个人温文尔雅、彬彬有礼，那叫大方。在夜总会里给客人介绍舞女的，那叫大方。啊，你每个月花2块钱碰碰运气，那奖券叫大厂。啊，上厕所排泄粪便叫大。别提那个了，多不雅。老百姓叫大众，一群人叫大家。屋子有大门，屋里有大厅，穿的有大衣，睡的有大床，开的是大会，比的是大赛，吃的有大米，看的有大戏啊！哇！哇！人人自大。嘿，华人的生活里头啊，处处就离不开个大字。哎，你别太夸大了。哎，您听，您就离不开个大字。这么说，你的生活里头就充满了大字了。嘿，您可以尽管的盘问我，我保证了、啊，我回答您的每一句话都离不开个大字。是吧？别让我问倒了。哎，您尽管问，我是有问必答。那你家住哪里？我家在大古来。在哪上班？在大街上班。你今年多大岁数啊？26了。哎，大在哪里啊？兄弟姐妹里我岁数最大，排行老大。那你在哪月过生日啊？生日啊，在12月。哎，大字在哪里啊？啊，那月份分大小，12月有30天，那是大月。那你结婚了吗？还没呢，婚期定在下个月。哎，大月在哪里啊？那定下婚期过了大礼了。那你在哪行高就啊？我是个广告设计员。大在哪里？我每次上班都迟到，同事们都说我是大牌呀、啊。那你的未婚妻又在哪行高就啊？未婚妻啊，她暂时失业在家。哎，大在哪里啊？不好意思告诉你。我明白，还不是你太大吧？要不然行婚礼就不好看了。您别问这个，您问点别的嘛。好，那你的弟弟到世界上工作了吗？弟弟啊，他在求学呢。哎，大在哪里啊？他念大学2年级。那你的妹妹还在念书吧？我妹妹她毕业了。哎，大又在哪里啊？哎，还没找到工作，现在在家当大小姐。那你的母亲是个家庭主妇吧？我母亲怎么敢当家庭主妇？她是个博士。哎，大在哪里？当博士嘛，家下赌就买一大一小。一大一小，哦，买马票。可不，博士嘛。那你的父亲？退休了吧？我父亲啊，退休了。
领了公积金，现在投资做点小生意。大在哪里？他放高利贷，大家叫他大耳窿。哇，说出这样的糗事，你不觉得脸上发烧吗？脸上发烧？不会，因为啊，我刚才回答您的每一句话，全都是车大炮。啊，这位男同学，他刚来口才圈学习时说话会打结，可是今晚他突破了自己，勇敢地站上台来。另外女同学，他的学习态度很认真，是一位非常积极的一位同学，今晚他们就要为我们呈现相声，让我们以掌声欢迎潘成成、朱雪芳同学。Thank you.
孔圣恩只有桃花扇，那里来的桃花香？近代戏剧我也研究，我最喜欢的就是曹某的雷雨。咦，他又来了，那是曹寅瞧你扮成这个样子，到底有哪本书是你比较熟悉的？熟悉的、有啊，我读过水许传。水许传没听过，这证明你才疏学浅嘛。我才疏学浅这什么意思啊？要知道水许传乃中国文学家施耐庄的大作。施耐什么庄啊？哎呦，是他的听说过，那文学家的名字叫耐庄啊，乱讲。要知道徐启庄写的是108条好汉的故事啊。108条好汉的故事我倒听说那是出自施耐啊的水浒传。算你有药可救了。对，这样吧，能不能把我这本书介绍介绍？没问题，先让我说一段最不便的，让你开开眼界。在下洗耳恭听。话说那山东好汉武功。什么武功？哇，武功哎，我跟大蟒蛇了。别吵别吵，武功他走进了杨府县城哎，酒瘾刚好发作，喉咙干渴，猛一抬头，酒店楼上霓虹灯上写着。来，不要，那个时代哪里来的霓虹灯？喂，要知道火药、印刷、纺织、指南针，这全部是中国人的发明。古代的科学那么发达，霓虹灯算什么？我越听越糊涂啊！请你耐心听我说。武功一瞧，霓虹灯上写着五个字。那五个字啊？三碗不过王。什么？三碗不过王？对呀，那是一家酒家吗？证明他家卖的酒好，喝了三碗打乒乓球，保证过不了王。为什么过不了王呢？喝醉了嘛。喂，这是什么朝代的故事啊？大宋年间啊。只听说有大宋，那里的大宋啊？你不知道啊？不知道。那是在唐朝和元朝之间的一个朝代，就叫五胡乱华。你看他是五胡乱华。你知道？是啊，高中时读过。那你说说五胡指的是哪五胡？五胡啊，是北方几个民族，如匈奴、鲜卑、羯。错了错了错了，五胡乃指华越里的二胡、高胡、燕胡、金胡还有马胡。中国人的音乐，你们看呐、啊，越说越离谱啊！不离谱，不离谱，五胡演奏起来呀、啊，还得按照音乐的谱子呢。哇，这样也可以哦！再一下，干麦炸包。有了支持武力，我们会敏感的心，感